Hello， 大家好，我是议员。在昨天960、2489与1093正式交锋了，在这一场 KVK 里面的第一场温泉之战。但是在昨天的直播，我相信各位应该也看到，哇，为什么1093这么多人？2489跟960明明是两个王国，但是结合起来的活跃人数比1093还要少这么多。还有看到讨论区有不少的玩家都说，哇，960阵亡回去的部队就好像西王国一样。那其实这个也不算是960第一次阵亡回去这么快啦。其实在之前1034的战斗，那时候我们在黄庭对上3个王国的时候，也是阵亡回去很快。在之前跟365战斗的时候，还有在上一场 KVK 跟1093战斗的时候，也是曾经发生过类似的事情。最主要还是因为对方人数太多了，就算我们有再高的科技也好，也只能出到一个部队而已。或许大部分1093的玩家都是没有购买水晶的，但是你能带到去温泉的部队，我相信应该都是带全专属的装备，或者是军器的3维系数很高的部队才会带去打温泉。所以其实在昨天正式交战之前的几个直播呢，我都已经有坦白承认说1093人数是真的比较多，我们要打赢是真的很难啊。我自己本人是没有什么期望了，所以你们可以看到在昨天的直播我没有觉得很伤心我反而还玩得很开心。不过我相信难免会有一些玩家会觉得说，我花钱去买水晶科技了，但是我依然打不过1093，可能士气会比较低。尤其我们在关卡期开放之前，其实还有1次到2次左右的温泉，我是比较担心这一点啊。还有这里就是有看到一些玩家说到他很失望，因为960跟2489很早就放弃了。其实我们并没有放弃啦，而是跟93交战了差不多1个小时之后才选择放弃撤退了。这一点你们也可以看我昨天的直播，是有尽力在打，但是无奈对方人数真的是太多，而且你们要知道93的人数多到什么情况，就是你们可以发现到当93打完了960的部队之后，他们还有时间回去换部队，或者是在交战期间可以让一些黄血的部队回去换兵，这个就是他们的优势。然而960跟2489的玩家因为人数比较少的关系，所以我们真的只能死战到底而已。所以在这样子的差距之下，要坚持很久是比较困难的。我们能够坚持1个小时，其实已经算是很不错了。当然，我是相信大多数玩家希望我们打到温泉关闭为止啦，但也是要看队友能不能够配合啊，也不是说我想打就能打的。并且这一点就像我之前所说的，为什么有一些王国打到黄庭的时候突然选择撤退，因为你已经知道结果了，你知道没有办法获得胜利，选择撤退保留实力，这个才是最好的做法，而不是浪费自己的加速资源跟对方战斗。虽然这个听起来很像是借口，确实也算是借口之一，但这个也是事实。不过在昨天的温泉战斗之后，每个玩家都有不同看法，有些玩家更加期待关卡期的战斗了。像1093有明显的人数优势，然后960跟2489有科技上的优势。从昨天的温泉之战也可以看得出1093还是有胜利的胜算的，甚至有可能可以打败960跟2489。不过在讨论区那边，我看到最喜欢的就是这张图片，地球上最快的东西，这里有包括跑车、喷射机。第3个图片应该是高铁，还有最后960、2489的杀人球。或许来自960跟2489的玩家或者是粉丝之类的会看到不开心啊，但是我个人觉得还是蛮好笑的所以这一场 KVK 其实还是有看点的。接下来我们就要看昨天温泉之战的数据。这里先感谢 Apocalypse 他做出了这个数据，这个数据是来自2429的。我也是非常推荐这个主播，阿破打 KVK 的时候真的很像僵尸一样，根本都不需要睡觉，有一点恐怖他是少数真正的战士主播，而不是那种我只是拍个影片然后什么事情都不做那一种。而且他为人也是非常热情啊，然后他来自的王国就是2429，这个数据也是2429那边做出来。之前我也是有做过一个影片介绍2429的 KVK， 有兴趣的观众可以关注他的频道。那么他这一次做的数据有1093跟2489、960的数据，我们来看一下。在昨天的战斗可以看到双方的击杀数其实是蛮接近的，大概都有51左右。不过显然的1093那边的击杀数会稍微高一点点。不过我们看 T5 跟 T4 的数据的时候，可以看到其实960的玩家击杀 T4 的部队会比较多一点。那93这边击杀的 T4 部队等于960或者是2489一个王国击杀 T4 的部队而已，就等于说其实在昨天的战斗1093所携带的 T4 部队其实会比较多一点。不过其实他们所携带的 T5 部队也不少，可以看到960、2489击杀的 T5 部队数量跟1093是很接近的。但是这边你们可以明显看到960跟2489做的不好的地方，就是他们阵亡的部队。照理来说，在温泉只能携带一支部队，不应该医院会爆掉，
或者是阵亡部队才对。1093阵亡的部队大概有125909，但是960跟2489阵亡的部队都已经有108万了，只能携带一个部队都已经阵亡不少的人数了。我是比较担心，万一关卡期开放，我们正式战斗的时候会不会阵亡更多的部队？最后就是有统计到底有多少的玩家，那你们可以看到1093总共有441位玩家，可是960跟2489的部队只有295位玩家而已，是比起对方还要少了将近140多位左右。等同于说1093那边是多出了一个联盟的人数，多出一个联盟的人数其实也算是正常啊，毕竟1093那边有3个百亿联盟啊，差不多接近4个百亿联盟，所以你们才会看到我昨天直播的画面，为什么1093门口前面的人数有这么多，然而960的人数就只有这么少那可能门口前面有一些替换部队，所以看起来人数会比较多。比较直观的画面就是当我们全部部队都进入温泉的时候，在这里你们就可以明显感受到93的部队是比起960还要多出2/3左右，所以我们是真的已经尽力了对方人数太多了，我们一个人要打好几个人真的很难。不过我觉得960跟2489已经做得很不错啊，因为我们人数比他们还要更少的情况下，打出来的数据其实跟93差不多，已经算是很 OK 了。只是美中不足的地方就是我们这里阵亡的部队太多了，我不确定他这个数据到底是不是正确啦，如果是正确的话是真的有一点丢脸除了阵营的总数据之外，还有做出这3个王国的 MVP 玩家，这个数据我就可以很确定是正确的，因为我在昨天也是有看到他们的名字。不管怎样，最后还是非常感谢 Apocalypse 他做出了这个数据还有分享给各位。有一位玩家就看了这个数据之后就做了一个简单的计算，960跟2489的玩家加起来等于大概有250位玩家左右，因为也是要计算有一些玩家可能没有在线，或者是没有办法战斗需要休息之类的，然后2489跟960的玩家大部分应该都是满科技，所以他这里乘以7对，等于960与2489的部队总共有1750个部队。然后1093那边他计算400位玩家，因为有一些玩家可能也是需要休息之类的，所以他这边算400乘以每个玩家都可以出到6个部队，总共有2400个部队。那他做出来的总结就是1093可以很轻松的赢下这场 KVK， 最后还说到186可能需要 carry 960或者是2489。他这里想要表达的就是93那边的人数有很大的优势可以打赢960的玩家。不过坦白说，就算他这里不是计算1093有6个部队啦，就算这边是400位玩家只能出到5个部队，都有2000个部队，都比960跟2489更多。你们真的不能小看人海战术，是真的很恐怖的。但是我觉得这个玩家这样子计算的话有一点太过草率了，因为我们还是要计算水晶科技啊，会有装备军器之类的，可能960跟2489的玩家会有更加优秀的装备军器，所以也不能光靠计算部队数量而已。不过960跟2489到底能不能够打败1093呢，还是需要再观望的，因为在上一次 KVK 960是显然打不过1093，他们人数真的太多了。这一次 KVK 多了2489的帮助，就看能不能够坚持着，至少不要让自己的部队阵亡这么快，上一次 KVK 真的死得太快了。还有就是加上这一次960没有受到干扰，上一场 KVK 就是有2605在后面干扰，我们在前期阵亡了不少的部队，也耗损了不少，就变成我们在后期打1093会比较辛苦，所以我觉得大概率之后的大温泉应该也是打不过1093了我们只能等到关卡期吧。关卡期开放的时间是在7月9日，各位可以留守我的频道，当关卡开放的时候我就会做直播，希望跟2489合作之后可以报仇成功吧。不过这里也是说个题外话，各位也知道960跟2489在这一场 KVK 开启的时候，他们还要打奥西里斯联赛总决赛，在这一场 KVK 结束之后，960又要跟1093打奥西里斯联赛了960的敌人全部都在这张地图里面。以上就是本期内容，至于各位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